凹凸有致。市面上有许多利用液体压力的产品，像是破坏钢铁的油压剪，或者是车子的刹车系统。让我们来看看一下，液体压力跟固体压力到底差别在哪里。现在让我们来做做看吧。我们需要的实验器材有水、保特瓶两只，以及气球膜。将保特瓶的瓶底切掉，然后套上气球膜，再拿另外一个保特瓶，从它的侧面切开一个方形的小孔，将我们所准备的弹性膜贴在其上，利用透明胶带让它不会漏水。逐渐将底部有缺孔的保特瓶内逐渐装水。随着倒进去的水越多，所产生的液体重量也跟着越大。当液体重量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对于气球膜所产生的下压力也跟着变大。所以呢，可以看到气球膜向外突出越来越明显。拿另外一个侧边有孔洞的保特瓶，逐渐向瓶中加水。可以发现，当里面的水加得越多的时候，弹性膜外凸会越严重，这证明出来液体也有侧向压力。